今天也不算太热，就是不是那种热烘烘的热。你困了啊？终于可以用我的这个小花伞，感觉这个印象城里面吃的东西也是挺多。就是我们俩吃的话比较好选，如果要带上尼莫的话就比较难，因为他有很多都是不吃的。想吃烤肉，你不要客气嘛，每个都尝一尝是什么味道。对啊，很好吃，但不好吃。尼莫最爱喝这个，我这个是好像是新品，我也没喝过，我来尝尝看。很好喝，很香，最好喝的饮料。哎呦，我感觉好不好吃？好吃，好吃。总结发言，我客观评价一下，其实很多肉都咬不动，可能是我们烤的问题。就买了2个芒果干，还有那个芭乐干。你拿2个？可以啊，你想吃哪个你就拿哪个。巧克力的，这边没有那个黑糖的，你放心好了。这些是不是？他们要吃什么我给他们。老发达都要吃的，你给他都尝尝。坐出租车回来差点睡着了，3个人都迷迷糊糊的，有点晕。尼莫最晕，因为他早上5点钟就醒了。把多多3号叫出来，咪咪。这里有人在喂的哟。老发达这个好不好吃？这个巧克力的，老发达这个好吃吗？这个里面有鸡蛋，因为这个里面好多夹心呢。野芹菜加黑喇叭，对，蘑菇碎。不是，它野芹菜泡了以后，看不看明白？看弄的这样。我这个呢比饺子好吃。存掉看看有多少个。我这几天就是光顾着拍呀拍，也没有时间编辑视频，因为还是有一些时差，所以一到那个点特别困，但是晚上还是要想出来玩。今天好凉快呀！记得上次来这里的时候热得不得了，不知道单买多少钱，它1盒15。淀粉肠、鱿鱼好了，一杯奶茶结束。今天有点夏天的感觉了，热死了。来吃红枫面馆，常熟炒椒面一定要来的。我们这边的鲍鱼，然后虾仁、鳝片，爸爸那个鳝丝，爸爸是鳝糊大排，尼莫是拌面，大排拌面。这里的电风扇吹一下。虾爆鳝有包面一个呢，加个大排，这些一共多少钱？85块钱。好了，发表总结，怎么样？好吃啊？我们俩都没吃完，尼莫是肉没吃完，我是面没吃完，然后爸爸吃了1碗半。大润发都没什么人。柠檬鸡爪38块钱，现在还有新的口味。那个绿色的是什么呢？你吃不完可以带出去的，你拿好了呢，那个或者拿这个那个都可以，拿大的。妈妈好爽。你要不要拿小的先尝一尝，然后那个喜欢吃再来买大的。哎，好了，是不是很方便？这边的蛋糕好诱人呐！好了，我们手都装满了，是不是？好不好喝？好像西瓜一样。它就是西瓜嘛，西瓜汁。特别爽，再买了2块小蛋糕回去一起吃，然后我一杯咖啡。半袋好。当然花生要不要带点？这个好吃吗？好吃的。已经倒掉点。试吃了一下，又花了66。先拿2个快递，还有6个，让我妈过来拿。来看一下这个盲盒，这是6个随机的那个陶艺小花瓶。哎呦，漂亮的。这个也好看，运费是18块钱，这个是18块钱6个。也很划算，这个也蛮厚的，这个2个，你这才是最看脸的呀，来别你的，哎呀，真好看，这个看着太实在了，可以扎一次的，太有趣了，零个，取包裹是没有了，好像没有了，买的猫条到了，它就会甜的，哎呀，好好吃，哎呀，这个猫咪真开心，不知道有多少个人在喂，哎呀，这个要起来吃，哎呦，跳起来。没有喽，下次再来啊，明天再喂一条。他在找。哎呦天哪，他是晚饭没吃吗？我的天哪，热死了！我外面看手机都快要炸了，感觉。这个看着很好喝哎，蓝莓冰淇淋。虽然知道不划算，但是还是想要玩。哎呀，你看这个很难抓。终于抓到了，但是这个就是一个那个也不能动的呀。不是。
哦，可以动的。红外线灯和那个白色的灯。哟，这次稳了，这次稳了！哇，耶！这个爆米花的价格已经超出了我的想象了，很香啊！这个物价快赶上芬兰了，芬兰忘了不知道多少钱，但这个爆米花比芬兰的那种咸爆米花好吃。不出去了，太热了，直接外卖。哇塞，加了份肉片的。哦，你这个好，打开看。1年回来一次，就明显没有上次4年没回来的那种感觉。就是4年没回来那次，就是真的什么都想吃。然后今年的话还好，哎，不要拿那么多，就1天吃不完。已经就是不是很想吃了，看到这些，好多花呀。你看他直接躺平了，来一个见面礼。哎呀呀呀呀，好起来！你我的猫猫，哎呦，真好！抓住了，多多1号出现了，你们去拿个猫条过来给他。啊，哎呦呦呦，他逃走了。现在2咪咪都在，哎呀，吃。我帮你换点水。去年回来嘛，爸爸去打狂犬疫苗。今年回来嘛，你被不小心扎了一个刺，还挺深的。你害怕不害怕？不害怕，真的吗？疼的话我就会哭。说先要拍个片，先看看那个刺还在不在。里面没有刺，那个刺已经拿出来了。我也看着像里面有啊。痛不痛？痛。医生说没有，他就觉得不疼了。我们吃中式。你们吃薯条。哦，那个长得好白净啊。给他是那个颜色。哦，他把它当成自己的小孩了。那地上。对，是的。你看这个真的很好。你只是松快，你做了松。我已经陪他逛了4、5家店了。你在对比啥呢？哇，路过来一根烤肠。好了，明天吃什么呢？鸭血粉丝汤，还是麻辣烫，还是这个生煎包？成年人从来不做选择。都要。昨天晚上来踩了点，一抹热的已经不愿意跟我们出来了，然后我们吃完了以后给他带回去。还有是酸鸡。吃饱了来杯咖啡，然后一抹的外卖披萨。那家生煎店在搞活动，然后送的那个礼物4个鸡蛋，还拿了一个小水枪。1周流水账结束，下周来一场说走就走的旅行。